1分钟带你了解国产电动工具品牌。东城，国产电动工具绝对龙头，连续12年国内销量第一，品牌价值超167亿元，是唯一跻身亚洲品牌500强的中国电动工具品牌。3万家终端门店深度下沉，工业级品控与稳定输出，中国制造标杆实至名归。Works 微可视，保时德旗下高端国货，全球热销的创新型电动工具品牌，以高颜值、强性能、黑科技出圈，主打无刷锂电平台，手持工具轻量化与大功率兼顾，电商销量常年霸榜，出口欧美市场口碑与销量双丰收。Devon 大有，全峰控股旗下工业级旗舰品牌，对标国际一线专业工具，硬核实力拉满，20伏锂电平台稳定不虚标，无刷电机寿命长，动力强，专注重型作业与工程场景，是专业师傅与高端用户的首选国货。瑞奇，上海老牌高端电动工具制造商，专注无刷技术与工业级制造，拥有数百项核心专利，电钻、角磨机、切割机等产品以高转速、长寿命、强散热著称，出口多个国家与地区，用硬核制造站稳中高端市场。Daily Tools 得力，国民级全品类工具巨头，电动工具依托线上线下全渠道优势，实现销量碾压，性价比拉满，品控稳定，一站式配齐装修、维修、组装需求，是家庭与轻度使用的闭眼入之选。